好，我比较喜欢吃生蚝。你平常吃炸酱面有卖的不？我平常吃的炸酱面是三养的，在网上买的。这个生蚝没有蒜，没有那个粉丝。嗯，好吃。他们家生蚝没有粉丝，好鲜呀。 我的眼睛咋了？我眼睛没咋，我忘了画眉毛了，我一会儿画上去。忘了画眉了，你帮我找个眉笔出来，我画一下。嗯，忘画眉毛了。吃猪蹄，我把猪蹄热一下，猪蹄凉了。嗯。我的眼睛没咋呀？我的眼睛，我涂的眼影，是不是有点红了？像红眼圈似的。 生蚝还得吃那种现蒸的，白煮的，感觉鲜。你说热不热？你说不热。热，今天热，今天得多少度？今天确实热。你说不热。睫毛的问题啊，宝宝，这多少度呀？看到了番茄。 再来一个，这个肥，你要不要来一个生蚝的？这个好鲜呀！给你个好吃的，来补一补，你就不出汗了。我一不吃啊？吃下去今天没有精华液，那个 qq 糖，不是 qq 糖。 九月，洗面奶六十九，两只。嗯，面霜啥时候上线的？面霜马上就给大家上，行吧？发素也没有。 哎，这面奶好用吗？好用，真的好用。这个菜，赶紧吃了吧。精华液和精油一样吗？不一样。这是他里边送的奖呗，没没看看。你摸有吗？你摸明天。 我真要防晒，我知道你真要防晒。我说大家要眼霜，这个饼，这这个、饼感觉，跟咱吃。那饼不一样的是,是，刚来刚来没了。所以你们刚才。 眼霜，你们关注我，宝宝们，不是买点东西费劲，是大家有的时候，你们发现几个别的故意在那带节奏吗，姐妹们？那我我就讲那么长时间，嫌我讲的久，我剪那么长时间，我我我都给你们上完的，都没抢着，才看直播那没办法，那没库存了，眼霜没货了，嗯。 他、啊、怎么讲他们还能听明白？没货了，姐妹们，你们打！哎呀，我真是服了。这可以，嗯，嗯洗面奶有六十九两个，宝宝吃个素的。 眼膜上车刚来，眼膜没了。宝宝们，我一会儿我卖货哈，我都说有什么库存，我再给你们上的时候，你们再打好不好？有了一直复制，一直复制，我都蒙圈了。你看复制他也没有啊。 哪有有货不想卖的是吧，是不？他就这两百单，照这个要法，还有两百单也卖了，但是没有了。你们给我要点有的不行吗？吃肉吃腻了，想吃个菜。 麻辣烫有，我没卖麻辣烫，我家有，李海龙的，大家都在买卖那个麻辣烫。有时候吃肉吃多了，真的来点这种素，都觉得好吃了。螺蛳粉也没有了，你们。螺蛳粉是老板做活动，我通知你们，好几天前就通知你们啊。 洗面奶六十九两个日出上面写着呢，宝宝。下其他的好嗯，这边我们昨天卖的，我们吃会儿饭再带货啊。让我老公帮我吃一会儿铁们，脖子疼。嗯。 这个大家都认识呀，这个。面霜上呗上，的面霜上,上。对，洗面奶现在就是活动，六十九两支。你歇会儿吧，要不一直空着胳膊疼。对，今天有防晒没？有。 姐妹们，我的腿麻了，啊，嗯、谢谢。 我我光卖我吃我也得歇一会儿了，我要光卖姐妹们，你说等会儿有啥呀？燕子，我需要我就等，等会儿有大家要面霜、防晒、气垫，气垫和防晒可以一起上。你吃饭吧。 洗面奶没券了嘛？也的没券了，我洗面奶六十九两只，就是大活动了，姐妹们，这就是超大活动了。哎，肉推荐一个好用的霜，黑绷带面霜最好用，我们家的，功效就是功效。